我怎么变成一颗蛋了呀？而且还这么的丑，我勒个豆，这是要把我送走的吗？作者，你快给我出来，快告诉我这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小蛋仔，你先别着急啊，我这里是小蛋仔生产流水线，所有的蛋蛋都是从我这里生产的。你给我生产成什么样子了？我明明是可爱的小黑，结果现在被你搞成丑小鸭了。妈妈呀，我要回家。你是不是不知道我们小蛋仔长得什么样子呀？我的妈呀，我要现在回蛋仔岛，别的蛋还不往死里吹我呀！你快还我的小黑皮肤，不然作者今天我可给你没完。真是快要疼死我了！再改造一下就好了。你没发现你越来越像蛋仔了吗？作者说的好像有点道理。对了，大家最近是不是都不玩蛋仔了呀？今天我问还有谁在玩，结果就剩下这几个人了。如果你也和我一样还在坚持玩蛋仔，那就用个你最喜欢的表情包告诉我一下吧，我们一起看看还有多少人在玩。另外，那些说玩过蛋仔的宝贝们，就说出你在蛋仔岛的宠物爱比是什么，证明你真的玩过，没有吹牛。我最喜欢的就是水捏捏了，你们的爱比是哪个呢？哎呀，我去，还得需要多少道工序呀？快了，马上就制造好了。趁着这个时间，给大家一起玩个小游戏吧。第一题，请问哪个才是真正的 JK 妹？第二题可是手速测试题，手速慢的蛋蛋可能要吃亏了哦，请在3秒内找到这几个图标。第三题是听力测试题，请问这是哪个蛋蛋发出的声音？可要认真听了哟。幽默是我的外号，搞笑是我的本能。你答对了几道题呢？我竟然一道题都不会，我的粉丝宝宝们都会不会呀？可不可以帮帮我呀？竟然忘了给大家介绍一下了，我是爱玩乐园的蛋小黑，每天都会坚持给我的粉粉推荐好玩的地图。如果你有好玩的地图，也可以推荐给我，有时间我都会去玩的。如果你不嫌弃我，并还这样的鼓励我，那么等我火了，你可就是老粉了，我可是超宠粉的哦。大家拜拜啦！